它存进去。好，这样已经存进去了。为了表示我已经存进去了，我们出去再进来，因为这个时候我们再进来，这个 activity 是不是会重新 create 一遍。如果没有存到那个记录，是不是刚刚的那个输入框是不应该有显示的，对吧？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又显示出来了，就表示我们刚刚存的是有道理的。当然了，你要如果还不信，你可以用 ADT 工具，包括 ADT Shell， 你自己去查看一下那个文件，直接把它找出来或者当下来就都可以了，但这个也可以清除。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段代码，我们在点击了这个按钮之后，我们还记得吧，我们刚刚点击按钮，但这有个 write 我们已经找到了，但我们不这样跟踪，我们根据流程来跟踪。Init listener 里面我们定义了一个监听啊，所以我们就找到这个 unclick。 那么在 unclick 的时候，我们点了第一个按钮之后，它就会存储什么，存储我们的用户名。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法我们是怎么实现的，然后它又调了这个 write 什么呢，把我们的 text 文档里头的那个值读出来 write 进去。那么就是 write 实际上是怎么 write 的呢，很简单，跟我们的 Java 是一样的，用了一个 file output stream 流文件，说白了就是流的这样的一个操作，文件流的一个操作 write 进去就行了。那这个对象也是接触 SE 的内容，我就不说了吧。 OK， 至此各位，至此我们 Android 里面的 Java 应用我给大家总结了十几二十条啊，七七八八了。但还有没有呢？当然还有了，那就我这里也不需要去总结完，大家基于这样的一个思路，其实下来你遇到了过后也可以自己去总结。但是如果说比方说我愿意像网上的某些讲师那样子去讲一下，我把每一条都拿出来讲 Java 语言也是可以的，当然我还可以联系到 Android 来讲 Java 语言，但这个不是我们课程的内容啊。大家说哎，上帝简直是忽悠我们，然后三个月都讲了俩月的 Java 啊，所以我们不用两个月，我们就用两三个小时把 Java 过一遍啊。我们再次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课程做了哪些跟 Android 相关的一些 Java 语言的介绍。 Instance of Errors 的用法， Errors 的用法大家回顾啊，每一个我都想到了一些用法。然后 Reflect Iteration Cursor Annotate Class还有 JavaDoc String 的用法啊， String 用在哪里大家自己回顾一下，记不清了到时候回头来再翻到我们那个地方。 Date 和 Time 还有我们的 Generic 泛型， Java 的多线程，网络编程和我们的 IO 操作。好，那这些内容我都讲完了，我的课程就结束了吗？这一课没有，下面还有个非常重头的东西，我又要给大家抛砖引玉了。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们在 Android 去面试的时候，很多公司是不是要你做笔试题和面试啊？笔试题是不是一般都离不开 Java 呀？好，我们来猜一下这些公司会问哪些问题。首先在 Errors 这一块一般跑不了的跟数据集有关的，这个Set 和 Connection 的区别，这是一个问题啊，这是一道笔试题或者面试题。我们要来面试了， set connection 这些，还有我们想想跟集合有关的啊，跟处组啊集合有关的，还有什么 hash map 和 hash table 的区别，但你这里说什么啊，什么线程安全啊，同步啊，异步的区别啊，这些要说到什么排序啊，还有 key 和 value 能不能为 none 啊，这里不是我要给你们讲的，我这里不给大家讲答案。那同理我们再往下，在反射的时候他也会问你
啊，反射的时候它也会问你很多东西。这个 Java 的依赖之路是什么，那是什么概念，你就可以把我那天给大家讲的那个皇帝翻牌子那个故事讲一讲。还有迭代器的实现，还有最还有比较典型的就是多线程的同步，它可能就会问你，哎，在 Java 里头我们多线程同步可以用哪几种方式来实现啊，对不对？但是还会有一些我们这里头没有涉及到的内容，比方说内存泄露什么东西呢，还有进垃圾的回收，对不对？这些内容都没有做到。那么这一块我不给大家讲，但是我会告诉你你怎么自己去玩。现在很多人都有安卓的手机了，对不对？你到安卓的手机上，到 Market 上去搜一下 Java 面试题这几个关键词，有很多 Java 面试题的客户端，我还专门给你们找了一个，还不错。你就拿这客户端写的多好的，以后你去面试的时候就把你的手机带上啊，把它放在桌子下面，他问到哪一个OK 就这个，好，那就这样子就可以了啊。跟大家开个玩笑，就是这种东西在网上太多了，我在这里我就不给大家说了。那这一课的最后的内容是希望你们能够去思考和准备，从一开始我们就说了，既注重我们的动手能力，也注重我们的理论知识啊和理解能力。所以一开始你就要从理解的角度去干嘛呢，去准备这些面试题，不要到最后来临时抱佛脚。不然你说你能力再强，你面试那关过不了有什么用呢，对不对？你说那个你是爱因斯坦啊，相对论是你发明的，那但是就是你忘了那个公式是怎么写的了，那你说有什么用呢，对不对？什么 MC 平方那个东西，对吧？所以这一课我就跟大家讲完了。当然回过头来，就是我之前给大家推荐的一本 Java for Android 的书，老外写多好啊，不要去看网上那些挂羊头卖狗肉的了啊，那些都没用。所以我们再回顾一下这一课的目标，你们达到了没有？结合案例讲一下语言特性，讲解一下 Android 为什么要用到这些特性，给出一些常用到的 Java 语言面试题。第三道我没做到啊，没做到，因为这个内容是留给大家的。包括以后我在讲 Android 的知识的时候，每一个 Android 我都会跟大家列一些面试题和笔试题，这个到时候大家来自我检验你们是否达到。 OK， 还有问题没有？没了。今天大家都辛苦了，我也比较辛苦啊。好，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